我们凯迪拉克新车提回来之后，不用着急贴车衣和装脚垫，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了。把座椅往前调，就能看到我们座椅下方有2个裸露的出风口，这是我们空调暖风出风口。你看这么大的口子，一点防护都没有。不管你的车型是 CT 系列还是 XT 系列，或者说电车系列啊，都是有这个出风口的。这个出风口比较大，而且很深，它的管道是往下的。我们如果后排经常坐人的情况下，下雨天脚上沾那些石子呀，包括小朋友的零食啊、玩具啊，掉进去了，时间久了会产生异响和异味，很麻烦的。掉的不深的话也不用慌啊，可以先拿个吸尘器先吸一吸。如果实在吸不出来的话呢，只能去拆座椅、拆地台了。我觉得完全没必要，太麻烦了。大家可以安排一对我同款的座椅下方出风口保护罩，这个算是我们凯迪新车提回来非常实用的配件之一了。有很多新车友新车还没提回来，这个配件就已经收到货了，安装也非常简单。这个背胶的话不需要撕开，直接对准我们这个出风口的位置啊，然后往上去套牢就可以了。你看不撕背胶也是非常牢固的，对不对？可以对比一下安装好跟没装的一个区别啊，还是非常明显的。然后把这边的话也给它装上去啊。有了这个出风口保护罩之后，后排再怎么坐人都不用担心以上问题发生了，好吧？真的是花小钱办大事啊，人手必备的一个小配件，大家可以闭眼去入。